开关上，象征着将启动2011年台北国际工具机展览会。现在开始倒数，3、2、1，正式启动！台北国际工具机展览会盛大展开。所有的媒体朋友们，来一同见证并且拍下这个非常珍贵的画面。请看，所有长官，请看中间的媒体。现在请看左边的媒体。长官，麻烦请看右边的媒体。谢谢。同时，再次感谢各位现场。抱歉，让大家等了一会儿。刚刚从阳明山上赶下来，今天来参加这个工具机的展览呢，我觉得具有非常重要的意义。这是全球3大之一，在亚洲呢，更是前1名、2名的规模，第2大。那么这次把我们所有的馆都动员了，我们这个在台北世贸的1、2、3馆，再加上南港馆，可以说这也是我们台湾有史以来最大的一个展览。首先要向主办当局表示道贺之意，祝展览大会成功。那么，谢谢。工具机可以说是工业之母，所有的产品都要经过它直接或间接的能够制造出来。那么我们工具机的产业在台湾一向是一个非常发达而且亮丽的产业。我们在这个前年呢，因为经济不景气的关系，我们整个产值掉到了这个820亿，可是去年又反弹回1650亿，不但加倍，而且还多了10亿，可见我们的能量是非常的强非常的大。那我们出口的话呢？我们生产是占全球第5，出口呢是全球第4我在过去这段时间也有机会到中部、南部的工具机、机械工业的公司去参观，我也是非常的感动，没有想到我们能够做得这么好。那么，尤其是在南部看到这个一个工具机，它本身去制作别的工具机的那一个东西就有好几万吨哇！看到真是把我们吓到了，非常的这个让人印象深刻。那我们在去年跟大陆协商两岸经济合作架构协议的时候，工具机可以说是一个攻防的重点，跟这个石化的产业一样。当然我们争取到一部分，但是还是有一部分呢，到现在还没有开放。未来我们跟大陆在进行协商的时候，这些部分呢，也是我们努力的一个重点。各位都知道，这个之所以发生双方的一些意见上的不同，主要的也就是原产地的问题。这方面呢，我们也期待工具机的产业能够进一步的提高这个自制率，无论是跟国外合作，或者是自己的研发，也许都还有再往前努力的空间。这样的话呢，让我们的竞争力就可以更强。那么各位都知道，其实台湾在这个研发创造方面的能量是非常可观的。最近几年来，尤其是如此。从前年到去年，我们2度拿到纽伦堡世界发明大展的这个首奖不论是在当场或者就我们中华民国本身的历史，都是最好的成绩。同样的，今年最亮的就是在这个IF 的大展方面，我们拿到了大奖的将近1/3，这是非常惊人的一个表现。那么今年我们自己在国内要办建国100年的这个设计的大展，我相信也可以再度来展现国人在这一方面的实力。那我们在其他方面，不论是国际的评比包括 WEF 的评比，我们是名列前茅。我们在美国专利局所颁发的专利当中，也一样是名列前茅。我们的国家以人口来讲，在全球是排到
大概50名左右，比土地面积36000平方公里呢排到了138名。但是呢，我们在创意、在设计、在发明上排进全球第10名，是前10名是绝对没有问题的。所以我们希望业者在这方面，我们政府能够提供更多的协助，让我们在工具机这个产业方面呢，能够有更多的这个创意出来，让我们克服技术上的一些障碍跟瓶颈，提高我们的自制率，让我们出去竞争的时候有更大的竞争力。所以我们很高兴这次的展览在台湾举行。我相信这种展览本身就有刚才我说的这样的作用，它会彼此的刺激，彼此的观摩，彼此的学习，最后呢，彼此都能够突破。我们希望这是我们一个好的开始，在建国100年的此刻，希望这次的展览能够为台湾的工具机产业带来一个更好的未来。最后祝所有的厂商、所有的贵宾身体健康，工作顺利，事事如意。谢谢大家。